连锁量贩超市不只能采购补货，还能补强保护力，疫苗是随到随打。请支援收银不稀奇，你有看过请支援疫苗吗？接种疫苗这边请，这边排队哦，谢谢。备战 Omicron 变异株，为提高疫苗施打率，指挥中心协调百货以及卖场设置新冠疫苗接种站，到连锁量贩超市打疫苗，还送健康礼、矿泉水以及现烤面包。对，很方便哈、又很快，又有礼物啊，太好了！资料核对了以后，医生啊问过敏的情形，疫苗的流程都照 SOP 这样子来走啊。就放心了。疫苗的推种呢，我们在这种大家都会来的地方是一定有帮助的。今天早上就有好几位是第一剂。前进社区冲刺接种率，不止连锁量贩超市出借场地设接种站，新庄 IKEA 12月7号、12月14号下午1:30到下午4:30，板桥大圆柏12月8号到1月2号下午2点到下午6点，逛完街想打莫德纳也都能随到随打。在这个新冠疫苗的试打上，因为需要的场地比较大，那我们也盘点出大概140家到150家左右的门市哈，就近也有这个诊所或者医院来提供这方面的资源跟服务啊。出动了大概12位的工作人员，今天我们大概至少准备了这个200位以上的这个疫苗。那如果有超过这个数字的话，我们随时都可以从医院呢，随时再把疫苗运送到现场来。机动疫苗接种站提高可进性，要一举冲高接种率。长期抗疫是累积，团结才有保护力。环宇新闻柯冠成、黄佩涵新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要开启小铃铛，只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